二道贪玩纵火，37住户惊逃。新北市板桥区三民路一处骑楼，昨天凌晨4点多发生火警，火势来得又快又猛，17辆机车陷入火海，骑楼处的店家铁门、广告招牌、遮雨棚全部付之一炬，还在睡梦中的住户被浓烟呛醒，互相以呼喊、哨子声叫醒还在屋内的民众，在警消协助下陆续疏散了37名住户，其中6人已受轻微呛伤，送医观察。我们闻到那个臭味，然后玻璃声音一直爆炸声音。后来有听到楼下有开始在撞那个铁门的声音之后才，内底拢看无路嘛，啊雨拢淹嘛，我先去讲老爸老母，然后甲问啥物物件拢先甲封起来，然后甲边仔的窗户拍开啊。出来的时候一开始先听到有人在呼叫嘛，失火，然后还有哨子声，赶快拿那个灭火器，第一桶喷完。在喷拿第二桶的时候，这台车已经烧起来了。嗯哼，对，所以说这还好有把它止起来，不然其实很惨。买2个月。2个月、啊、新车哦。新车，很难过。啊，起火点就在这17辆的机车啊，那个范围里面，大量机车啊停放在骑楼，引起火灾，然后造成这个扩大燃烧。有住户表示，当时有听到吵架声，边吵边呛，要丢汽油弹。警消调阅监视器发现。两名年轻男子撑伞走过，骑楼随即冒出火烟。警方昨晚9点多逮捕这两名纵火少年，他们否认纵火，供称只是好玩，将点燃的卷筒卫生纸放进机车安全帽中。两人犯案后还去打保龄球，全案仍在侦讯中。动新闻新北报道。